伫咧台南府城画庙壁画门神的师傅潘介彩画是真出名。台南美术馆头一届展览潘春元、潘丽水、甲潘月祥等三代创作。上届特别就是美术馆甲潘丽水伫台北大龙帮保安宫的庙壁彩画，用数位输出的方式展览，带民众了解民间信仰当中的艺术性。 踏入展览室门口，就使看到门神画甲威风凛凛，接把形式精准、线条团成的宗教彩画，是彩绘大师潘丽水所画。但美术馆开一档的时间，规划春元画式展览，展出台湾画师潘氏家族三代伫各地的经典创作。除了有门神壁画，嘛有水墨画等艺品。第三代潘家雄老师讲到，门神爱画甲亲像伊在看你的关键。阮咧画这神明门神的时候，画伊目睭顶咧甲我看呢。 我就当是摄影师嘛，我是镜头伊甲我看，我画啊，有咧看，啊就是四方眼啦。虽讲这壁画无都实际搬来到美术馆，不过馆方真用心，特别到庙宇现场翕相，甲潘丽水伫咧大龙帮保安宫其中200壁画经典作品，用数位输出的方式来做展示，嘛结合声音艺术，让大家会使照到音乐想起过去的历史。八仙大闹东海，我们用输出的方式呈现，在这个9公尺的墙面呢，所以看到一些草稿、速写，来呼应大龙洞保安宫这个八仙这种非常精彩的画面感。潘氏家族三代，无论是潘春元、潘丽水、潘英洲，到了每一代潘家雄，拢替台湾留下真侪传统工艺，嘛见证宗教艺术发展过程。潘家雄讲，无一定爱传互因厝的人，传互别人，因嘛真愿意。就毋望这项技术会使代代传。记者李成武台南采访报道。